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白敬亭谭松韵的关系，两人正在交往吗？为何如此暧昧？白敬亭与谭松韵的关系一直备受关注，这两位演员不仅在演技上备受认可，同时也因合作而建立了深厚的友谊。然而，许多网友对他们的关系存在诸多猜测，甚至有人认为两人之间的互动带有一定的暧昧色彩。那么，白敬亭和谭松韵到底是什么关系？他们真的在交往吗？本文将详细探讨两人之间的真实关系。首先，白敬亭和谭松韵都是演技精湛、深受观众喜爱的演员。他们曾在《旋风少女》中合作，该剧播出后，两人的荧幕互动赢得了观众的喜爱。除此之外，他们还曾一起参加过综艺节目《24小时》。在该综艺节目中，白敬亭与谭松韵的互动让不少网友对他们的关系产生了更多的好奇心。在24小时中，白敬亭和谭松韵之间的相处模式显得非常自然和亲密，这也引发了外界的诸多猜测。许多网友认为，两人的举止间流露出不一样的情感，甚至有人直接断言他们可能正在恋爱。然而，也有网友认为，这只是朋友之间的正常互动，大家可能过度解读了他们的关系。实际上，白敬亭和谭松韵在合作《旋风少女》之前就已经是相识多年的好友，两人因事业发展的契机相识，并且一直保持着良好的朋友关系。然而，由于两人都属于低调的性格，私下几乎没有公开互动，因此很少有人知道他们的友情背景。在24小时节目中，谭松韵对白敬亭的依赖感比较明显，这或许是因为他在节目中需要找到一个熟悉的依靠，而白敬亭正是那个值得信赖的朋友。白敬亭则出于避嫌以及让谭松韵能够更加放松地参与节目，选择减少了一些互动。然而，即便如此，节目中的一些细节仍然被网友们解读为暧昧行为，甚至有人认为他们是在节目中暗戳戳撒糖。除了综艺节目外，网友们还发现白敬亭和谭松韵在一些活动中的互动也相当有爱。例如，在某次采访中，白敬亭被问及理想型时，他的回答与谭松韵的性格特征有些契合，这让许多粉丝更加坚定地相信他们关系不一般。此外，在某些社交媒体平台上，两人也有过一些互动，这进一步激发了网友的猜测。不过，尽管外界对于两人的关系议论纷纷，但截至目前，白敬亭和谭松韵均未公开承认过任何恋情。事实上，他们的粉丝对于两人的关系也持有不同的看法。部分粉丝希望他们能够发展成真正的情侣，而另一些粉丝则认为他们只是好朋友，并不希望他们被舆论影响到各自的事业发展。娱乐圈中的友情和恋情往往容易引发外界的猜测，而白敬亭和谭松韵之间的关系正是如此。事实上，他们两人无论是作为合作伙伴还是朋友，关系都十分融洽。而作为公众人物，他们的一举一动都可能被放大解读，这也是明星艺人们经常会遇到的问题。值得一提的是，白敬亭和谭松韵都属于那种专注于事业的艺人，他们更希望用作品说话，而不是靠炒作绯闻来吸引关注。因此，他们对于外界的猜测往往采取不回应或者低调处理的态度，这也是他们一直以来的风格。尽管如此，关于他们的恋情传闻依旧层出不穷。有人认为，两人的互动虽然没有直接证据证明恋情的存在，但也不像是普通朋友那样简单。尤其是在某些场合中，他们的眼神交流、动作互动都让人觉得关系匪浅。不过，也有理性的网友表示，这些所谓的暧昧行为可能只是因为他们关系好，而不是情侣关系。毕竟，
在娱乐圈中，男女艺人之间的互动很容易被放大和误解，尤其是当两人都深受观众喜爱时，粉丝们更容易磕 CP， 从而产生各种各样的猜测。目前来看，白敬亭和谭松韵并没有任何实质性的证据表明他们在交往。尽管他们的关系看起来很亲密，但这并不能说明他们就是情侣。他们更有可能是多年好友，在工作和生活中彼此信赖和支持。最后，我们也应该理性看待娱乐圈中的各种关系。艺人们有自己的私人生活，我们作为观众可以关注他们的作品，而不应该过度解读他们的私生活。白敬亭和谭松韵都是非常优秀的演员，他们的事业发展才是最值得大家关注的事情。无论白敬亭和谭松韵未来是否会成为情侣，他们目前的状态已经让人十分羡慕。希望他们能够在演艺道路上继续带来更好的作品，也希望他们能够以自己喜欢的方式生活，而不被舆论和猜测所影响。2. 白敬亭从野生演员到破局者的10年不易。在娱乐圈这个讲究资源与背景的名利场，白敬亭的存在犹如一股清流。这个没有经纪公司、自嘲买不起北京3环房的90后演员，用10年时间完成了从素人到顶流的逆袭。他的故事不仅是个人奋斗史，更是一部当代青年突破阶层壁垒的启示录。1. 野生生长的突围之路。2014年，21岁的白敬亭因网剧《匆匆那年》悄然一脚崭露头角。很少有人知道，这个被网友称为初恋男神的角色，竟是他从男8号逆袭而来。非科班出身的他，早期面试过无数剧组，甚至在选秀节目中屡屡碰壁。直到遇到贵人一位翻译姐姐的推荐，才让他获得试镜机会。第一次试镜时，他因紧张频繁笑场，却在第2次面试中精准捕捉到角色的忧郁气质，最终打动导演。这种误打误撞的入行经历，为他贴上了野生演员的标签。进入演艺圈后，白敬亭选择成立个人工作室，而非签约经纪公司。这种看似冒险的决定，实则源于他对创作自主权的追求。没有资本裹挟的他，得以在《明星大侦探》中展现真实性格，用冷幽默和高智商圈粉，也能在开端中挑战无限流题材，主动要求增肥10斤以贴近角色。正如他在采访中所说：“我更享受自己掌控人生的感觉。”2. 从颜值焦虑到演技觉醒。随着知名度提升，白敬亭的外貌成为争议焦点。普男标签曾让他陷入舆论漩涡，但他用行动证明，演员的价值在于角色塑造而非外表。在《荣耀乒乓》中，他增重扮丑饰演退役运动员，肌肉线条与沧桑感形成强烈反差。8090里，他以养老院志愿者身份诠释代际沟通，细腻的微表情让观众看到90后演员的共情力。2024年，他在南红中塑造的卑微式追爱桑延，通过蹦跳式走路、眼神躲闪等细节设计，将角色的孤独与执着演绎得淋漓尽致。面对争议，白敬亭始终保持清醒。演员的魅力在于角色的多样性，他坚持每年只接2至3部戏，宁缺毋滥。这种慢生长模式，让他在流量至上的娱乐圈中独树一帜。圈内好友何炅评价他像一块璞玉，需要时间打磨才能绽放光芒。3. 破局者的生存哲学。白敬亭的逆袭不仅在于演技突破，更在于他对娱乐圈规则的重新定义。没有资本加持的他，通过社交媒体与粉丝建立直接联系，用写狗梗王等亲民形象打破明星光环。2024年，他与五月天合作的南红 Ost 引发全民传唱，证明野生演员也能撬动顶级资源。这种以作品为核心，以真诚换流量的策略，为新生代演员提供了新范式。如今，
白敬亭的工作室已发展成成熟团队，他用卖鞋的副业反哺主业，在娱乐圈走出一条独特的斜杠人生。正如他在获奖感言中所说，没有捷径的路，反而能走出更宽的天地。这个从北京胡同走出的大男孩，用10年时间向世界证明，真正的破局者永远在自己的赛道上奔跑。